司机好热情哦。7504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要拍7504的预备哦。Hello，还可以。
这个我也半就要的，半就要飞起来了。我的衣服看见。
过曝了。弯道，然后又突然中。哇靠！又降工了，是怎样？是怎样？它是坏掉吗？坏掉了吧？一定要拍摄拍一下，它会一直升空降空。